许多学生上班族怕睡过头，所以前一晚都会设定好几个时间的闹钟。但是专家却建议民众不要设定这种所谓的贪睡闹钟，因为这会让你在白天更容易陷入昏昏沉沉的状态。美国知名演讲者与主持人梅尔罗宾斯近期在他的节目中分享神经学专家的观点。他表示，人的睡眠周期需要75到90分钟才能完成，但通常第一个闹钟响了以后，下个设定闹钟时间大约在10到15分钟后，所以这时候如果是睡个回笼觉，马上又被吵醒，将会中断自己处于深层睡眠状态，导致无法完成一个睡眠周期，那就会整天都处在昏昏沉沉的状态中。所以他建议民众应该只设一个闹钟时间，而且响了以后最好马上起床。这个说法也已经获得许多研究的证实。知名心理学家玛利亚·康尼科娃也曾表示，在睡眠周期初期就被叫醒，会让人感觉整夜的睡眠品质很差，所以应该避免切断睡眠周期。人的第一个睡眠周期时间约为90分钟，之后平均周期则在100到120分钟。所以专家建议将闹钟设定在就寝后的7个半小时，起床后也比较不会感觉到疲惫。人间福报综合报道。